口说测验的话，好，口说测验分3个部分，一开始是暖身面谈 （warm up interview）， 再来是讯息 （information exchange）， 会有2个考生之间或2到3个考生之间的互相的问答。在最后部分是 presentation， 会要让一个考生根据一个问题做2分钟的一个 presentation， 再来另外一个考生要用45秒的时间 summarize 刚才那个考生讲了什么东西哦，所以有一点点的挑战性，但其实了解的也不难。测验的目标的话，第一部分就是自我介绍的能力，还有回答问题的口语能力。第二部分的话，就是看大家有没有口语互动或讨论的能力。就像在课堂上的话，可能老师会要求学生就是互相做小组讨论，或者是职场上可能你要跟你的主管或者说跟客户一起沟通，这些都是我们希望能够看到的。第3部分的话，就是希望能够看到各位对某个主题能够做较深入的表达，并且在短时间内能够做出摘要的能力。口说测验的话，我们评分的重点就是几项：发音、适切性，就是你答的东西是不是题目在问的，还有组织，还有用字跟文法结构这几个部分。大家可以上我们的官网查一下口说施测方式，会有详细的流程，同时我们还有一个影片，请大家可以上网再去观看，这样就可以完全知道说大家在口说的场次里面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。然后我们还有就是那个流程，这些我们网络上全部都有公布，你就知道说你的主考官会讲哪些的话，然后每一个问题什么样的问题会给你30秒、1分钟，或者是45秒、2分钟等等的时间回答。大家可以先熟悉一下这个 format， 这样进去的时候就不会紧张，就可以知道要预期什么事情。口述的话，因为第2部分我们刚刚有提到一个 information exchange， 就是你要跟你的同组的考生一起回答。这个时候记得不要抢话，不要人家讲到一半就马上把人家打断，但是也不要说让对方一直讲，自己完全没有发表的机会，不然的话考官就没有办法针对你的回答来给予分数哦。这个大题就像是会议或者学校讨论一样，我们希望各位在讨论的时候可以得到一个结论。我们会给各位可能3个产品或者是3个选择，3个 candidate， 然后各位在讨论出觉得谁比较适合。同样 Part 2在讨论完以后，考官还会问每个人一个跟那个讨论主题相关的问题，可能比如说如果那个题目在讨论要雇佣哪一个人来当公司的新的 manager 的话，再来问的问题可能就会是跟工作相关的，所以大家在边讨论的时候也可以先稍微想一下，等一下要回答什么，但是还是注意不要分心了，重点还是放在讨论上面。还有口说的话，重点就是时间的掌握，30秒、45秒、1分钟、2分钟到底有多长？还有就是自己讲话速度有多快？在同样的45秒内，可能有人可以讲很长，可是可能你的产出的量就是比别人少。比较少也不见得是件坏事，但是比较少重点就一定要讲出来。可能人家在45秒里面可以讲3个论点的话，那自己至少那3个论点都要讲出来，不要说只讲1个点，然后一直给不停的 example， 这样子的话，可能就会反映出自己，可能就会被认为说是不是自己想的不够广、不够远，才会在同一点一直打转哦。所以在组织自己的想法上是很重要的。在第3部分呢，那个同组的考生会讲2分钟，可是自己只有45秒做 summary， 所以在听的时候就要抓重点，到底他讲了2分钟，重点在哪里？我45秒里面我要讲出来的有哪些点？所以就是我们刚刚就像文章在阅读的时候，有一个部分是一篇文章，然后再给你一个 summary。我们在口说的时候，其实就是同样的情形，你要怎么把这个长长的东西浓缩成精要的东西，然后表达出来？好，同样的，在 summary 的话，可以的话，请你尽量 paraphrase。不要直接刚才考生说了什么，你一字不漏的重述，这样子可能就没有办法反映出你有听懂。如果你有办法用自己的话来讲的话，我们就知道你真的有听懂刚才说了什么。一个小建议就是，到时候口说可能会给你一张纸啊，这样子别人在讲的时候，你草稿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就是先中间纸上面画一个大十字，然后你每3个论点分开来写，或者说就是当你在抄笔记的时候，别人讲第1个点。像这题也是从我们全真下来，他说 Do you think single gender or co-educational classrooms are more beneficial to students？ 如果说你是要做 summary 的人的话，可能你听到那个考官，对不起，你听到你的同组考生说了什么就抄下来。他第1点如果说 break stereotype， 你就写下来，写 keyword 就好，然后再来 major support、minor support， 一样在抄的时候每点之间留一点空格，因为口说的时候有些时候会发生的情形就是。
有的人可能他讲话的时候组织性不够，他第一点讲完讲第二点，第二点讲，突然他怎么又蹦出一句话跟第一点相关的？这个时候你在抄的时候就把它跟第一点抄在一起。你在 summary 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表现出来说，你知道其实他讲的一些事情都还是属于第一点，不是第二点的。就不跟各位详述，只是跟各位介绍一下抄笔记的方法。写作测验的话，一样。刚才有大约提一下，能力说明就是一般性跟专业性的摘要、报告、论文、新闻报道，都希望各位能够加以撰写。同样对各类的主题都要能够表达看法，并加以深入的探讨。我们的第一个 task 的话，就是我们会有2篇文章，也就是 verbal input， 都是文字的 input。看懂了以后，要根据题目写一篇250字的文章。除了要摘要2篇文章，一样又是 summary 嘛，要能够表达出来说你有看懂。再来还要发表自己的看法，可能支持哪一方，或者觉得他们的论点怎么样，好不好？第二点的话是阅读试题册上2个图表，图表的话就是 non-verbal input， 可能你会看到一个趋势图，或者是长条图、圆饼图等等的，一样能够看懂发生了什么事情，然后根据它来写一篇报道。测验重点的话，就是希望各位能够描述2个图表传达的重点讯息，或者看题目要求，肯定要你猜测那个趋势的原因，然后要提出个人的见解。评量的重点的话，就是你的答题是不是适切 ，adequacy 怎么样，还有你的 organization 组织好不好，你的用字、你的文法结构。我们的写作测验现在有分纸笔测验跟电脑化测验，大家可以依据自己的喜好回答，像看你觉得电脑打字比较习惯的话，你可以选择电脑化测验；想用手写的话，那就选纸笔测验。我们刚第一部分2篇文章大概就是长这样，会让你看到同一个主题正反双方的论点，就要能够读懂，然后加以摘要，同时记得要提出自己的论点。我们去年出了一本书。这本进阶学术英语写作，就是这个图表是这本书里面来的，可以建议大家找来参考一下，因为书里面其实提到了一些蛮有用的字词或者句构，在写作上是很有用的。例如说，我现在摘出来这个表格，它给你一系列的东西，让你想要讲说，比如说 A 学者讲了什么什么的时候，你可以说，像 Karen Smith believed that 怎样，可以用 believe， 可以用 point out、suggest、argue、agree、claim 等等的字词。或者是更强烈的 support 或者反对 oppose， 像这种图表我觉得是非常有用的，大家可以，因为有人整理好了，就可以自己拿来看一下自己是不是有哪些还不会用的或不熟悉的，可以拿来做参考甚至练习。图表题的话，刚才说可能会有圆饼图、长条图等等的，就请各位要一指式回答。同样也是从同一本书上面找下来的趋势分析嘛，最主要的就是一定要有几套的字都要有，比如说上升、下降、起伏不定，或者是维持不变。要怎么样正确的动词来表示这些情形？还有除了动词，还可以搭配副词，比如说这个变化是很剧烈的 greatly 或 significantly， 或者只是微微的变动 slightly， 或者是 moderately， 这些字大家都要脑袋里面要准备着，这样考试看到图表才知道现在要来用什么。好，简单的小结一下，就是大家考试题型这样子听完，应该其实都差不多了。再来就是剩下自己的功夫，在听说读写都要多加练习。可以从喜欢的主题入门，但是对每个主题都要有想法，因为考试的时候很难预测说今年会考什么。同样要透过大量的聆听与阅读来熟悉单字文法的用法，这样读起来才会比较快。还要了解英文资讯呈现的组织方式。这样子我们才知道 skimming 跟 scanning 的时候可能要看哪里。听力的话，一样我刚才在跟各位讲说，题目在说要你 compare 的话，你就知道这些在考比较，所以你就要知道 similarity 或 differences 之类的重点关键字要知道，要先知道等一下可能会想什么，先 listen ahead。阅读的话就是一样，比较需要练习的应该就是 expeditious reading， 要怎么样很快的扫描过去找到关键字。大家或许可以从课堂上，或者是找一本书来练习，要怎么很快的找到需要的章节、需要的段落。同时，可能要适度的舍弃字典，不见得每个字都要读懂，而要练习说从上下文就可以推敲出来这一段在讲什么。
还有提升阅读速度的方法，大概就是增加词汇量，还有一些技巧，大家可以再磨练。口说的话，就是答题时间一定要注意，如果是45秒跟2分钟就差很多，你可以表达的东西的量就会差很多，所以一定要先有个概念，自己可以先练习一下。要跟同组考生之间要有效的沟通，讨论出一个可能我们今天要选 A candidate 比较好，还是 C candidate。还有因为口说就是即时的反应，所以要让自己有办法立即的表达出来。所以如果可能对某些议题都有一点想法的话，到时候临时被问出来才知道要讲什么。写作的话，就是我们刚刚提到说可能会考你正反两方的意见的比较跟整合，所以这种可以多练习。托福其实有蛮多这样子的文章，大家可以练习一下。还有图表的话，就是掌握各种趋势描述，还有原因分析。像刚刚说那些语言，就是那些 standard 的那些，比如说 decline、increase 这些的趋势分析的字啊，或者怎么去引述某学者的文章，这些的字都要抓到。再来跟各位分享一下我们的学习与教学资源。我们在官网上有个全民检各个级数的分析，有个高级的地方可以请各位去点一下，有包含简介、练习题跟一些考试的流程。同样这本书刚才就是我有摘一些图表给各位看，也请各位可以买来参考。我是觉得还蛮有用的。然后全民检通没有出个 App， 各位也可以下载来使用看看。好，我们回到 Q&A， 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？没有，都很清楚，都在考满分。是。我想问一下，你刚刚说有那个电脑测验跟纸笔测验，那个电脑测验是，譬如说那个题目答案都是在电脑上显示，还是只有作答用电脑，就是写作那个？再讲一次，就是电脑化测验，写作的电脑化测验。对，你刚刚不是有分那个纸笔测验跟电脑化测验？然后我想请教，就是那个电脑化测验指的是说题目跟答案都是在电脑上显示，还是有题？我们今年还会发纸本吗？还是今年都全部都在电脑上呢？还是会有纸本题目？然后会，因为刚刚各位也看到我们的题目哦，像第一部分是2篇嘛，哈，那如果在电脑上面看的话，其实是不太容易看。那我们一般因为这2篇文章是相关，可是立场刚好相反的2篇文章，所以我们为了方便大家阅读，所以在考所谓的电脑测验是作答。作答如果你习惯在电脑上打字的话，那你可以再选择电脑化测验。那如果你习惯用手写的话，那就选择手写。可是题目的部分全部都是一样，都是题本。谢谢我们的组长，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？是。那请问那个口说的测验的时候，因为有2个以上的考生，那大家都是随机配对。我们在配对的时候会参考各位的初试成绩，而且会参考可能根据年龄、性别等等，尽量把各位跟能力程度就是相近的考生排在一起。那2个人的成绩会够同体还是？没有各自评分，不会受对方影响，不用担心。是。我们在口说考试之前呢，就是在报到的时候到入场正式考试之前，会先带各位去，就是坐到你的同组考生的旁边，会有一段时间让各位可能可以先跟考生闲聊一下，可以先认识彼此。这个时候大家也就可以开始切到英文模式来聊天一下，所以不用担心。